结果啊，开装高弦都可以自由掌控啊。现在演示一下。好，我们这把就不改啊，这把正统发式来，我们是庄赢啊。从6点弦3点弦组牌啊，庄赢啊。好了，这把我们改一下结果啊，这把开庄了，开庄我们按下遥控就可以了。这把开庄啊。同样补牌，啊，庄7点。